你玩安全距离，安全距离。不是，哎，我好像有点尿出来。等一下，开玩笑的啦，模拟剧啦。吓我一跳，演的真好。我跟你说，我本人更惨呢。有一次啊，过那个民生东路三民路的圆环不是很长吗？然后圆环都有快车道、慢车道。然后有一次啊，我就走过去，然后就不是很多车子停在那里吗？就这样等红绿灯。然后过去就不妙，我想尿尿，然后又想打喷嚏，然后我走过去我就想说完了，真的我好像忍不住了这样子。可是我想说不行，我如果这样打喷嚏的话，应该会漏出来。所以那时候走过去，我就这样，但是重点是这里有一排车。都看到我这样子夹脚，我就说超尴尬。可是你们知道吗？台湾也有30%的女性啊，有这个尿失禁的困扰。对，就是呢，常常比如说打喷嚏啊、咳嗽，或者是跳跃，或者是大笑。其实真的都会，真的，对，其实真的都会很容易漏尿，这样就女性困扰就觉得很可怜这样。可是没关系，老天爷是公平的，男生也会。射护腺肥大啦，就有一些尿急的问题，被绑棒、绑筋筋啊。可是遇到这种问题，大家都会想说有点害羞，有点丢脸，想说就是先忍一下好了。可是你知道，忍到最后严重的话，可能就是要动手术啊，可能才能解决这个问题。那真的就是太麻烦了，也没有必要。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来健康的讨论尿失禁的问题。那你以后不用这样子打喷嚏，好不好？这位孕妇，你要不要坐着录影？没关系，还没，还可以。你现在几个月啊？5个多。好，要小心哦。那我们现在先来介绍我们的特别来宾。首先欢迎别跟我作对，我们的可瑜，嗨，还有拜托让我们对我们的小猪，还有 Terry。要不要下一题？男生比较不会有这种问题，对不对？不一定哦，因为男生的那个射物腺发炎是会很疼痛的，而且肿大，他们走路会更奇怪。你怎么会知道啦？因为我之前在拍戏的时候，邵熙哥每天都要去，真的动不动就去看射物腺。然后因为有时候比较晚到，说没办法，他就把药包拿出来，那我们就想说算了。所以我发现男生好像很容易就不舒服。所以你们会有这种状况吗？就是频尿或漏尿？其实会耶，但是好像。在我当孕妇之前，我第一次遇到是，你好像你知道人会突然间，你会觉得好像一直很想尿尿，对，尿干净的，对，然后你就觉得那个尿意很满，然后你又去，可是就出不来东西，对，然后你已经尿完，你又开始觉得有一点异物感，对，我那时候就这样，后来我去看家医科，他就只能打抗生素，然后跟开抗生素给你吃，所以我也没有好，之后我才去大的诊所看，然后他又说，你可能要去看妇产科，那我就想说，因为一开始其实我以前对妇产科的那个整个喜好度是很低的，因为那时候你还没有性行为，他都很大声说：“那你最近有性行为吗？”然后我想说讲没有的话，好像自己行情很不好。可是我又讲，我又说，如果我说有的话，我又真的没有。然后那时候，请问你有性行为，我就不好说，然后不好说就把我送进去要内诊了。然后我说我没有，他就说你要早点讲，因为我那么可爱，事情不能内诊。然后他就大概就是检查完之后，然后他就说有可能是下面感染，然后那感染的原因，对，他说会不会是因为他知道我出外景嘛，可能那个水有点脏，或我们生理期的时候出外景很长的时间，你才会去更换你的卫生棉，这些都有可能造成。那后来也是开药，然后之后就好了，对，然后但这个之后呢，比较严重的也是就才前年而已，然后也是突然间就开始怎么又压起来，这次不一样哦，他就除了很想尿尿又没有尿，然后有异物感之外，突然间整个从背部痛起来，然后痛完之后又发高烧，可是你身体又很冷，然后那时候我就开始吃止痛药，然后退烧药。都吃了，它完全没有用，是受不了之后紧急送医才知道说是肾结石。当然呢，解决这个尿尿的问题呢，需要我们的专家来帮忙喽。所以欢迎我们的营养师许琼月营养师，大家好；还有我们急诊科医师张世和医师，还有美国自然医学医生林佑荣医师，大家好。想问大家，就是关于这个漏尿啊，你刚刚讲到关于你之前那个对肾发炎跟肾结石，你这个东西其实应该是跟水喝少有点关系。有关系吗，医师？一个是水喝的少，一个是反复的感染。哦，那有一个观念也要告诉大家，很多人觉得结石，然后就不敢再补充钙质的任何东西。但是其实要跟大家说，你反而钙质补充不足，你反而更容易结石。为什
什么？这个怎么那么奇怪？因为其实如果当我们的钙质补充足够的时候，它就不容易跟我们饮食里面的一些，比如说草酸结合变成草酸钙。大家一定要记得，就是每一天至少要补充100毫克的钙质，不管是从食物来源啊，或者是补充品，其实你把它补足，它反而可以减少就是这种结石的发生。了解，从饮食也是最天然的，对不对？对。不过关于这个频尿跟漏尿，其实生过小孩的一定有感觉的。对，我不得不说，你有生过吗？他老婆啊，我生他漏尿也太奇怪了吧？不得不说，真的，孕产妇真的很辛苦，女人真的很伟大。因为比方说像我老婆2胎都是自然产，所以她生完第2胎的时候，第1胎其实在坐月子的时候就有漏尿的问题。对，因为有时候他们还要排一些东西嘛，然后所以包括她一直要起身，然后只要一个动作，因为那时候还要喂母奶，还要干嘛？其实接下来甜甜你都会发现，就很辛苦，所以她可能3步时走到就是要从月子中心喂完小孩要去上厕所，走到一半之后，她真的就是这样。所以你那时候是怀孕吗？你说漏尿的时候不是。生完之后会更明显，对，生完之后更明显，对，所以他就一直要内裤一直湿掉吗？没有，就是要有很多的垫，对，有一产后会长后入，不然真的很容易发生感染。那年轻小孩嘞，你们会吗？我现在漏尿会吗？我有而且我刚刚听到Terry哥讲说怀孕，我还没有怀孕我就常漏尿，可是你很常现在也会吗？会，可是因为我这个在漏尿时间我是有时间性的，像是我运动的时候，我就会喝2-3千的水，然后还有高蛋白，我一喝完那1个小时，我一定尿5次以上。对，是不爽，真的。而且有一次就是去爬百岳，我就8点睡，结果我10点就想尿尿，然后那时候我很害怕，因为我怕黑，然后又在山中央，对，然后我又怕遇到一些熊啊，或者是山羌要吃我，好怕，所以我那时候就盯着，我想说10点，然后我就一直看时间看一下，然后我想说好，如果盯一下，我应该就睡着了，我就让我自己想说好，不要尿，我不想尿尿，这样哪睡得着啊？睡到10点，尿很难睡，而且憋尿都会梦到自己在马桶上，梦到尿尿，然后等到觉得热的阿肥呼啊，对啊，所以我到10点半的时候，我发现我数羊都没有用了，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好，亲爱的祖灵跟山神，对不起，我要侮辱你们了，然后我就偷偷穿了谢欣的拖鞋到帐篷后面尿，然后赶快带着头灯，然后尿赶快冲回来，所以你就在帐篷后面，对，他们都在睡觉，他们不知道，但是因为我不敢出太远的地方，我会怕。可是其实拍戏的时候，你对拍戏在山上尤其古装，你真的还是用雨伞或者你还是要对，其实也是有这种状况，就常发生。像我有一个国中同学，我们以前国中毕业旅行嘛，那我们坐那个云霄飞车有没有？哇，那一下来，呜，然后我旁边的女同学她要大叫哇，可是已经下来了，她还在这样子，我就想说到底是为什么？会这样？然后那时候我说怎么我觉得我的屁股湿湿？真的还假的啦？你身上？不是尿我身上，他怎么可能坐我身上？他坐我旁边，因为那云霄飞车会这样转来转去嘛。而且云霄飞车的时候都很想尿尿，会很痒。对，那经过这些事情呢，那我们老师就很紧张啊，怕同学们会笑他，赶快上那个健康教育课，就跟我们讲说，那个国中啊、高中的女生在这个时期很容易因为受到惊吓或者大笑啊，会产生那个漏尿的情况。所以其实呢，我发现大家都会有这样的状况，而且不止男生、女生、老人、小孩都有可能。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来进行我们的100人民调抢答题。我们来看看我们的题目是什么？请问一下，预防改善尿失禁有哪些方法呢？听看吧。是不是？你怎么快 ？Terry 什么？身为一个专业的健身教练呢，当然呢就是要提醒大家有良好的运动习惯。如果你没有良好的运动习惯呢，就会容易有这个漏尿的问题。对，所以我认为要改善的习惯就是养成规律的运动，还是做那个骨盆运动，因为你知道女生这边很重要，除了漏尿还有房事的问题，深蹲，不只是对，而且你可以伸缩，对，不止深蹲，它很多下肢的运动太多了，躺姿凯格尔运动、站姿凯格尔运动，然后包括内收肌，对，包括大腿内收肌、内侧肌、股四头肌、内侧、外侧、内旋、外旋肌，还有缝浆肌，整个那都是有关系的，还有专业，所以都是一些训练我们骨盆的肌肉可以更强壮的，都是联动式的肌肉群哦，所以是骨盆底肌肉的训练，来看看有没有。哇，你好专业哦！
其实像我们刚刚讲这种骨盆底筋的训练呢，它其实就是在训练我们的提肛肌。那这个提肛肌呢，就是可以利用它的收缩跟放松去训练到，就是我们可能会因为阴粒型的那个尿失禁的目的，就是你可以去控制它，你训练好这个肌肉就是控制好这个目的。而且其实会建议大家说，如果你执行这个运动，你不要觉得说，我做一次一定就会改善。其实这个是需要训练的，对，至少可能大概维持3个月左右。而且其实是你要持续，就是平常去训练它，我们的肌群才会比较发达。对，所以其实就是有一些运动真的是可以帮助我们来训练这样的一个状况。可不可以直接教我们，或者是示范一下到底什么是骨盆底肌肉训练？简单几招好不好？好，欢迎老师要上课啦，强化骨盆肌肉，老师。好，那其实第一个动作其实蛮简单的，叫深蹲拉提。那为了我们的安全起见哦，就是准备一个靠背的椅子。好，对，然后我们就站在它的旁边。好，然后首先呢，就是我们就是把脚打开，然后肩膀同宽，对，与肩同宽。然后我们的脚尖就是稍微要往外侧一点点。哦，一点点。对，一点点。对，那当然我们一手就是叉着腰，对，好，然后一手就是扶着我们的椅背，然后我们的背挺直，然后慢慢的往下蹲，对，然后就是蹲到要用力，对，要用力，然后就是尽量蹲到我们就是可以做到的范围。怎么可能？可以，对，甜甜兄弟，然后你在练脚等一下在做的，然后再慢慢的上来。上来的时候可以屁股夹一下，因为特别有感，然后你屁股也可以顺便训练到。而且一般人如果深蹲的时候，可以先靠着墙做，也比较安全。因为我们可以靠着墙做，可以或买一个弹力绳，你把它用这样子扶抓好，尽量可以找家里各种地方辅助。做这个运动就是你就是重复就是这个动作，然后多久？大概就是一天做个15到20次，可以哦。然后每天就是做个3组，可以。对，所以要记得我们的动作要正确。我觉得可以再更进阶一点，就是除了是我们就是与肩同宽之外，我们可以就是脚打开，就是可以开到很开，尽量可以到平行更好。如果你这样子手先辅助好，然后往下蹲的时候啊，然后你屁股夹紧啊，它可以完全练到你的屁股线条，然后也是可以训练到你的骨盆的部位。所以女生在家也可以做这个训练我们的臀部，很棒，相扑臀超棒，而且对女生的房事很有帮助哦。哇！真的好像屁股会很翘，就屁股很翘，你好有说服力哦。哇，这个希望是能够建构在就是你有运动习惯跟基础肌力的状态，就是慢慢加上去的，膝盖会受伤。对，因为比方说像心玲姐，你比较少做的话，你刚刚蹲一下，你就会觉得很吃重。对，那这时候呢，老公的功能就来了。哦，你可以2个人一起。他刚才说这个会帮助房事，然后你就说老公的功能就来了。我以为爱是善良，现在是一个人坚强。我不会让你一个人的。其实运动真的不是只有女生的事啊，男生也需要练深蹲啊。我想看夫妻的运动是怎么？没有一样，比方说我们2个人一起辅助，然后我们先相敬。你一定要学我吗？我们要那相敬如宾，我们要先敬礼。敬礼。好，一般人会深蹲完之后呢，然后再臀部往后走。可以。我的力量往下拉。对，然后我们可以互相 hold 住，大概5秒。你一定要 hold 住我，如果你没有，真的很丢脸哦。对，这个，而且你要把，我会很丢脸哦。没有，完全 hold 住，而且我们还试看看，你可以把你的右手放掉，我左手放，可以。哇，可以的，再回来，换手开，然后再慢慢相敬如宾的上来。哦，我觉得很棒，这也是一个方法。罗美玲，我知道你为什么会生2胎了。这是第一招。对，那第2个呢，就是我们很常讲的凯格尔运动。对，今天一样就是利用这个椅子跟这个抱枕。那其实很简单，就是好，先把抱枕拿起来。好，对，好，然后我们先坐好，是要做1/3还是贴到不能坐满，对不对？其实一开始啊，如果自己的那个肌肉肌力比较不够的时候，是你可以先靠着，然后你先学习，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脚伸直，好，对，然后把我们的抱枕夹在中间，然后我们的脚尖呢就是往内缩，往脚尖就是这样子，对，然后你的手膝可以辅助这样坐着，对，对，那
你可以就是持续这样子撑个10秒，就是要真的用力训练到我们的肌肉。哎，我觉得我们以后节目还是做一些美食主菜。对，那其实做10秒你就可以休息一下。诗婷姐的脚那么开是对的吗？我好到自己数个10秒，然后就可以放下来休息一下。对，怎么那么难呢？所以大家都讲说我有做凯格尔去运动，但是不一定会做到对的，是因为大家都站着，然后自己用力。你刚的用的肌群主要是脸部肌群很难不用到它，太难了。但是站姿凯格，我这边可以做一个补充啊。比方说我们站侧面的时候啊，我们试试看看呢，我们从肚脐里面打了这个点，然后到背这边拉一条直线，这个地方以上我们尽量都不要动。然后呢，我们试试看看，来双脚先打开，与肩同宽，比肩宽一点点，微蹲之后呢，然后想想看，把你的小腹往上收，叫做收小腹，收。Michael 的姿势，对，然后臀部夹紧，这时候你的臀大肌是有用力的。这时候呢，再把你的臀大肌、脊椎骨跟骨盆整个往后推，翘屁股。对，这时候你下背肌会用力，然后往上的时候再收的时候夹紧。好，来，我们可以来连续动作 ，OK，Go one two， 好可爱哦，真的 one two 是真的是用骨盆底这边的肌肉群是这样子。有有。你的学生要放弃了，你不行这样子，你就不能放弃。我看着你做比较有感觉。谢谢。很不错，练完了之后有没有觉得哇很强壮了？有，真的很棒哦。接下来还有4个答案，大家好好想一想，还有什么可以改善我们尿失禁的方法呢？请抢答。甜甜，你说，慢慢说。不要太急。好，我觉得就是不要憋尿，因为医生都说，像就是结石，我手都是因为憋尿关系。他说如果你有尿意，可是我会觉得说那尿意好像只有一点点。他说你有尿意就要去尿。哦，所以你的意思是养成良好的排尿习惯嘛，对不对？对。不要逼孕妇，来看看养成良好的排尿习惯，不要憋尿，有没有？第3名。说的都对，而且分数很高，20分呢。谢谢。所以养成良好的排尿习惯是怎么样才叫良好的排尿习惯？基本上你就是要训你的膀胱，你要能够憋住2到3个小时。哦，你要 hold 住，那你就是要先憋住，就是2-3个小时，然后2个小时这样，3个小时之后你再去就是上洗手间。哦，对，因为你这样才能去训练这个膀胱壁的这个肌肉层。对，但是你不能变成就是说超过2-3个小时就变成是憋尿了。哦，这样就是也不行，所以就是过与不及都不行。那因为一个成人的这个膀胱容量差不多就是可以 hold 住400到450 cc 的这个水分，是，所以你每次在排的时候最好是可以差不多排就是200到400，所以就是这个一天大概这样下来，差不多如果有6到8次的这个小便，这个是正常的，而且是必须的。嗯，对，所以就是太多的话会变成是尿失禁，可是太少你又就是憋尿。其实我真的为了这个东西有去问诊过，然后结果医生有跟我讲，他就说，那你就是尿尿的时候再多蹲一下，大概30秒。很奇怪哦，其实我们会有2泡尿。通常我们尿完1泡之后，我们以为尿完了，对不对？然后比如说，如果你这时候想大便，你大完之后，明明刚刚尿完，可是你大完之后又会有1泡尿。大便每次都会尿尿。对，你大便完就是结束，就是1泡尿。其实他的医生是说，其实你没有把那个余尿尿完，要不就是你在马桶上再多蹲大概30秒到1分钟，把那个余尿尿完。对，没有错。所以就是说，每次你就是今天要把这个就是这个把它用力就是挤，就是把它就是挤干净，这样子没有错。然后可是你要 hold 的时候能够就是 hold 住。所以我们要训练我们骨盆肌的肌肉，也要训练我们里头膀胱的肌肉。没错，对，没错，没错。请抢答。哇！这个可能就是要控制一下你的体重哦，不能让你的体重过重，因为太胖的话感觉会压到，其实你对于不只是在运动的观念，对于髋部、对于膝部是一种负担。但是呢，在人体的躯干下侧的最底部就是膀胱，对，所以它会产生压迫的问题。哦，对，所以要控制体重，不宜太过重。了解，控制体重不宜太过重，来看看有没有。25分哎，有哎，好的有哎，死了耶！肥胖引起的尿失禁，就是因为我们肥胖，肚子里面的脂肪、内脏的重量太重，让这个本来该挡住它的骨盆底的这些肌肉
变得比较弱，这个叫做闸门关不住啦。哦，那这个在医学上叫所谓的应力型尿失禁。哦，一个叫做关不住，一个叫做水太多。应力型尿失禁是关不住。了解。对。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像我现在怀孕的时候，如果比较好笑的东西，一直笑啊就闪，就会尿就会向流，然后有时候咳嗽也会跟着就是向流，这样是正常的吗？这个都叫应力型尿失禁。笑的时候，我们的肚子里面压力会变大，对，这个时候就跑出来了。那另外一个就是说，不管是孕妇或是产后，我们那个在生产的时候，或者是说我们在怀孕的时候，那个骨盆底的肌肉会被撑松掉，这个都叫应力型尿失禁。了解。你要预防它最重要、最根本，其实就是刚刚月示范的运动了，让那个肌肉变得强韧，这个是最重要的。可以啦，可以加油，可以加油，一起加油，一起。我没救，请讲答。哎呀，月饼哇塞，好厉害！我孕妇的逆袭，我跟你讲，我真的是节食之后也算是个小达人，就是你每天一定要喝足水的量，因为很多时候我们想说我水就不要喝那么多，我可以防止就是想要尿尿或者是水肿，医生说这都是错的，你一定要每天喝足够的水，大概1500到2000，然后他说只有水是水，其他的东西都不代表水，对，茶不算。所以你自己一天有喝到1500吗？没有啊，那个真的蛮难的，但我真的是有听到，我有听进去，但是就是做不到，就是要摄取足够的水分，来看看有没有。有10分也不错了，可是你自己1500喝不到哦。我觉得喝不到，因为我觉得水无色、无香、无味，我会觉得这个东西很容易被下毒，因为我们不是说有一些女生被迷昏，就是因为她我们不用担心啦，不会啦，不用很担心，我从小人家把我们迷昏要弹回去有多麻烦呐？有可能就地犯案呐，我从小就担心到大，好不好？就是我觉得对水有一点恐慌，然后所以我就变成说，可是医生一直讲，他说如果你现在不愿意做的话，你肾结石会一直在复发。对，我就想说，哈，那我就选择气泡水，所以就稍微改善一点。可是你气泡水喝太多会有点胀，所以我就好放那个维他命 C 锭，让它变成葡萄柚。你一定要有点味道，会有点刺激，会比较安全感。无色无香，我很危险。林哲熹，你一天大概喝？我大概喝1500左右，然后但是我还是喜欢喝咖啡，我一天也喝2杯咖啡。哦，所以我还蛮会那你咖啡之外还会喝1500的白开水吗？咖啡大概占了500，咖啡大概占了500。来问问2位专家，你先，我都喝2000，然后如果说运动就3000多。3000多是真的我会在运动这个过程就会排汗，我在这2个小时内喝2000，我会在这2个小时，因为我也不喜欢喝水，但是运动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口渴要喝一下。而且我觉得如果我在运动的时候啊，就会控制在运动完后尿完，其他时间就比较不会频尿。对 ，Terry 呢？我光水分就3000到5000了。哇！很多人都会说啊，都会。 5000会不会中毒啊？好，你看，我们听到这句话，那个叫一苗惹怒啊。水中一苗惹怒教练。对，因为比方说，我一天有4堂的有氧课啊，我光那个汗流下来一转下去就可以到了300 CC 的，对，尤其是夏天的时候，所以我排汗量够大，对，所以我就介于3000到5000，对，那因为如果说你低于的话呢，你反而会让你的身体会不舒服，而且或者是电解质会失去平衡，而且会头痛，所以我不只是补充水分，比方说还有运动饮料，那当然我也开始会补充钙质，我也开始喝牛奶，那咖啡呢，我大概尽量低于330。所以林林总总加起来了，一定破5000啊！其实因为你们2个是比较专业，真的有在运动。一般人好像如果喝太多水，到底水分怎么样叫做足够，也是一个问题，对不对？对，因为其实尿失禁这个问题，其实我们一定要先避免，就是我们的膀胱过度的膨胀，对，还有就是小便太少，所以太多太少其实都不好的。那我们刚刚讲说，多少才是适合自己的水量？那其实大家讲的，数字有从1500、2000、3000、5000都有嘛，对。然后刚刚讲说，喝这么多会不会水中毒？基本上呢，人要喝到水中毒其实是不太可能，当然是有这个几率，但是很低啊，对，但几率真的时间喝太多哦，对，分散喝就比较。所以其实我们补充水分有一定的一个方式，就是会先建议自己的体重去乘以30，这个是人体最少的需求量。对，但是最少的需求量。对，比如说你是70公斤的人，其实你最少就要喝到2100 CC 的白开水。没错。对，那你如果有喝咖啡啊，或者是茶，其实还会做，就是建议大家就是多补充500到1500不等，因为
会看你喝的量的白开水要补，不是说叫你不能喝咖啡、不能喝茶，但是你还是要把白开水的量补进来。对，然后像刚刚有讲到我们一些糖，就是一些汤啊，或者是茶饮啊、咖啡啊，任何看起来有水分的东西，其实我们都不会把它算在我们这个水分里面。对，所以你不要等到口渴才补充水分，因为表示身体已经非常的匮乏了。也就是说，你要定时的去补充，比如说你一个小时就喝个100到150cc，其实也不会到太难，只是说你要提醒自己去补充这个水分。而且之前很流行，就是一天喝8杯水，就是250的8杯，然后会变瘦。早上起来先喝1杯，然后中午吃饭前喝1杯，然后吃饭睡醒后再喝1杯，然后慢慢的喝到8杯，就有帮助你可以减肥。其实之前我不是在减肥，我知道没什么效果啦。可是那个教练跟我讲，他就说你一天要喝到尽量喝到2500到2800，甚至到3000，因为他说我的体重算重要，因为他说水很多可以帮助代谢，没错，对，然后再水很多也会让你饱一点点。其实人要水中毒没那么容易了。对，如果说水中毒要2个条件，第一个你水要喝了很多，白开水要喝了很多。第二个，你的咸的东西要吃的很少。什么东西？咸的东西就是钠的摄取太低，对，造成你的血中的钠的浓度太低。那个渗透压就会让你的脑袋肿起来，就是脑水肿，那个很危险哦，那个是真正的那个急症。这我想问一下，像甜甜刚刚有讲说他的肾结石，那这样子是不是他真的喝水的量要比别人更多一点？基本上有尿结石的人都是以3000cc 起跳。对，然后其实这样的人其实可以偶尔摄取一点点咖啡因，比如说是茶。对，绿茶或者是一点点的咖啡，其实都可以帮助我们就是代谢的利尿，对，会帮助我们利尿。所以你反而有结石的人，你可以就是做一点这种饮食上面的小调整。好棒哦，你们好棒哦。然后另外一个啊，就是说像甜甜刚刚讲说不喜欢喝白的，对，那你可以其实加一些就是那个柠檬或是柠檬水就算柠檬水就算水啊，对啊，而且就是这个柠檬，它因为它那个柠檬皮有没有上面是有那个 lemon， 那是一种精油，它还可以帮助就是肝脏代谢，然后可以调节就是 pH 值。那你的柠檬而且本来就有维他命 C， 那因为你是假设你就是常温水，然后柠檬丢下去的话，那因为这是常温，所以维他命 C 也不会被就是破坏。你就喝白开水啦。如果加蜂蜜嘞？蜂蜜可不可以加？是可以加，不过要控制在1天的总量不要超过25公克。那其实不多，因为自己想一下，因为其实比如说那个手摇饮料店，它上面那个盎司杯就是大概28cc 了，所以那边就30。如果那1天加超过1瓢，其实就超过1天的建议摄取量了。对，所以可以加，但是我们就是酌量要非常酌量哦，经常答。小心，终于轮到我了，我这一期没有白来，你很棒，给我答对哦，很棒，来，你先回答。想到吧，你快点加油，给孕妇压力。在解便的时候太大力。对，有时候我们大便，或者是我觉得有时候便秘也会，因为便秘它有时候你大不出来，用力什么它也就会下流。对，所以你们有这样的困扰吗？你快遇到了，我刚孕妇到后面很难大便。对啊，对，要用手抠的那一种，真的。这真的会这样吗？对，加油好不好？来看看预防便秘有没有？很高分，预防30分呢，高哎8%。这个反过来讲，就是说便秘其实是造成尿失禁的原因啦。为什么？就是说好好的预防便秘，你就可以减少尿失禁的机会。为什么？怎么说呢？这个2个原因，第一个其实我们刚刚讲了好几次了，这个叫所谓的应力型的尿失禁啊。因为你的肚子的压力实在太大了，把下面的那个本来闸口都撑破了，所以说那个尿也跟着出来这样子。第二个就是说大家都有这个经验，我们在早上上厕所的时候，然后假设你在上大号。那个时候通常会跟着一起小号，没错，对，这2个神经是紧密的连在一起的，等于就是说，虽然说我们便存在直肠里面被直肠排出来，对，尿液在膀胱里面被膀胱排出来，可是他们的神经回路其实同一条，也就是他们都是经过我们的脊椎、我们的肩椎进到大脑，那大脑再给出一个命令，叫你的直肠排便。膀胱排尿，所以他们是连带的，等于就是说，当你在便秘的时候，你的那个直肠排便的功能是被干扰的啦，它会跟着干扰到排尿的功能。哇塞，这个很专业，你快遇到了，相信我，不过大家很棒哦，都答得非常好哦，运动也做得很好，但是一般的观众呢，到底对这个预防啊，还有改善尿失禁的了解有多少呢？一起来看看我们的 VCR。
请问预防改善尿失禁有哪些方法？我觉得是骨盆的肌肉训练，因为可能肌肉如果松弛的话，感觉比较关不住，所以如果有练习的话，比较可以控制肌肉这样。我觉得不要憋尿，就是有尿的话就要去上厕所。我觉得喝足够的水。我觉得是训练盆骨那边的肌肉，因为呢，如果你肌肉做好训练的话，到时候想要就是上厕所或什么，就是比较好控制那个肌肉的伸缩，就不会尿失禁。保持适当的体重，因为有听说过，就是过胖的人、过重的人啊，可能会容易挤压到膀胱，那可能就会导致有尿失禁这样。觉得是应该是加强骨盆周围肌肉的一个训练，因为据我所知，我身边的女性友人，就是她们都有在做凯歌的这个运动，所以我应该觉得是这个。我觉得是不要憋尿，不管男生或女生都一样。我觉得是保持适当的体重吧。我觉得是多喝水，因为多喝水可以帮助身体代谢，然后身体的细菌也可以帮忙排掉。我觉得多吃高纤维食品应该会有帮助。如果女性有漏尿问题的话，是可以直接用卫生棉吸取尿液，是可以的吗？很好，最后一个问题，你们会不会就是真的有漏尿的状况，就用卫生棉垫一下，吸取尿液？就是很好像对啊，因为卫生棉吸取尿液，如果说你没有定期的一直换的话，会不会就反而让你就发炎？所以还是要换。当然要换啊。对啊，就湿来就会换，因为不然你走路那个水会滴下来。那有很多，可是真的有漏尿，可是漏尿垫差不多就很像女生的夜用型的卫生棉，尿布那一种，它也没有到尿布，它就垫着，对不对？对，可是其实现在有专门的啦，就是专门 for 漏尿，而且还有分80cc、120cc， 然后200cc、240cc。哦，对。对，就讲他专业哦，我也有用。对，这样的说法是正确的吗？就是其实有时候我们真的不舒服的时候，或者是这个状况，用那个卫生棉或者是夜用型的卫生棉可以取代一下嘛？因为漏尿很尴尬。漏尿是真的很尴尬。那其实回答这个问题，应该要看就是说你这个漏尿的程度有就是多严重。如果是一点点，那个卫生棉跟那护垫可能还能够撑着。对，可是如果你的这个漏尿是就是会出来很多 CC 数的话，那这样可能就不够了。对，而且就会变得很尴尬，而且根本就是会吸不住啊。对啊，就是会比较就是更尴尬，然后那个异味又在身体上面这样子。所以可能就是说这个要区分一下，看你的这个 CC 数啊，你漏尿的这个严重的程度啦。那我想问一下，如果真的就是我们最后没有改善，然后也真的越来越严重，到严重的话是真的要开刀，对不对，张医师？对，那个当然就说最后就是进展到手术了。其实医学上所有的病都有轻到重，对。那轻一定是从一些比较保守性的治疗，了解。你可能是一些运动、一些生活作息的调整，那或者是说一些药物。那严重真正严重的话，再进展到所谓的手术这样。那的确有一些手术是专门用来治疗女生的尿失禁这样子。就是说骨盆底的肌肉真的是残破不堪的话，还是可以做一些手术，让它的结构是加强的。因为大家对于这个改善尿失禁跟预防尿失禁也看到了，就是有一些方法可以给大家做一下参考。那现在呢，也看看大家的分数哦，拜托让我对40分，别跟我说对60分。来，投一下球。来，我们可以投。我们的精美礼物越来越近啦，3颗。好，来，也是有机会可以得到精美礼物1颗，很好。刚刚呢是我们的第1阶段，紧接着第2阶段呢就是我们的是非抢答题啦。是非抢答题，抢到0之后也要答对哦，答错的话，对方会得分哦，好不好？好，我们来看看第1题。在出题之前呢，要先问问看呐，各位大家有没有就是边洗澡边尿尿的，有点害羞，有的话请举手。很舒服啊。医生为什么都没举？正常啊。有没有？有。小时候，在婴儿妈妈肚子里面。哎呦，月嘞，我会刻意忍住，然后再去厕所，因为那是一个习惯。你们人生好很辛苦。你们这样子就不用冲那个马桶水，你那个要放热水之前，那个冷水到热水，那个冷水会浪费，对不对？你放牛阿鲁给冲走，而且很省卫生纸，你就咻，然后就冲，就不用擦，你不要加动作。对，我是环保达人，我没洗必尿。可是到
底呢？为什么要问这个问题呢？来，请看一下，我们的题目是。请问女性边洗澡边尿尿可以减少尿道感染吗 ？Yes or no？ 请讲答。所以应该可以吧？可以吧？因为你边洗澡的时候，你就直接把它洗干净了啦。可是如果你是去尿的话，是用擦的，湿的还是比干的更因为应该是怎么讲呢？就是你内阴部排出来，但是你洗澡你会洗你的外阴部，但是你是用水啊，所以你不会有其他卫生纸跟其他附着的东西，所以我认为是可以的。可是如果有的水很脏呢？对啊，感染吧？家里洗澡的水，跟你洗澡会用脏水。说一个边洗澡，但他没有说在哪里洗哦。不会是游泳池？我们没有那么刁钻呐。一般大众啦，对不对？如果你去露营，那你说在露营地可能用公共的澡堂，那就另当别论。就是一般在家的时候这样。所以你们答案是 yes， 有没有答对？耶！大家可能都会觉得，哎呀，边洗澡边尿尿这样好吗？可是居然是 yes 哎，叶蓉医师。对，这个其实是跟这个结构的解剖学有关。因为就是说这个尿我们是从就是尿道排出来嘛，对不对？那我们就是有尿道口在前面，那我们的肛门是不是在就是后面？对。那可是因为那个肛门排出来的这个粪便啊，常常都会有大肠杆菌，就细菌啊。对。那所以就是说，回答这个问题就关于就是说，你到底是擦卫生纸的时候是从就是前面擦到后面，还是后面擦到前面？你从后面擦前面的话，就会怎么样？会感染。对，因为你这个细菌就会就是跑到前面去，对。那所以如果说我们边洗澡边尿尿的话，那你是不是就是省掉这个要不要擦的这个步骤？那你是不是节省了就减少了这个就细菌会去感染到前面这个尿道口的这个就是机会了？对，所以这个缘由是这样子。那其实这个擦的前跟后其实真的是顺序是很重要，尤其在就是长辈。对，因为长辈基本上第一个抵抗力就已经很弱了，对，然后他们其实有时候都是尿失禁，然后他们就是包着那个大的那个尿布里面，然后有时候其实都是闷在里面啦，对，那这样子的话，有时候这个便啊跟粪便跟那个尿液都会混在一起，那这个就是擦，所以擦的时候顺序很重要。这题很专业，虽然有点害羞，对，这很好的卫教观念，对，真的很好的卫教观念。好，紧接着来看看下一题是什么？请问一下。尿失禁患者可以多吃巧克力来保养 ，Yes or No？ 请抢答。所以错，因为我觉得他说吃巧克力，可是他没有写说就是几 percent 的。如果是比较高的那种黑巧克力，可能比较好一点。但如果一般巧克力又太甜啦。怎么了？你很可爱哦。你答题的时候，你答完几 percent 的时候，我们的制作是这样。怎么了？很棒，不是吗？还蛮刁钻。因为你厉害是你刁钻的地方就是很不一样。对啊，就是黑巧克力啊，不能用白巧克力太甜呐。对。可是刚那个琼玉医生他有说啊，要适当补充少量的咖啡因。对啊，适当，他说多吃要吃很多而且里面如果有那个火山果或者榛果或什么，那也不能太多。有的花生、火山果的有蜜糖、火山豆吧，还是什么？那是什么？夏威夷豆啊！对，夏威夷啊，夏威夷。你说的是暗疮吧？那种火山豆的。夏威夷啊，喝水会被害的。吃巧克力也不行，会吧？所以你的答案是 no 就对了。对啊，没关系，不管他答的是对还是错，他答案是 no， 到底有没有答对呢？没答对啊，很棒但是到底是不是跟几 percent 有关系啊？基本上是没关系。没关系，巧克力不行吗？好可爱啊！应该是说大家都知道巧克力里面有一些多酚类，其实对身体帮助是好的。但是如果说我们就是可能有一些膀胱过动的现象，那我们巧克力里面它也是有一些微量的咖啡因。那可能除了巧克力之外，像一些酒精啊，然后或者一些茶或者一些咖啡，其实就会不建议去做补充，因为它这样反而会就是加重我们那种就是尿失禁的一个状况，因为我们有膀胱过动的现象嘛。所以那刚讲的就是说可以多补充稍微的一点的那个咖啡因，是在说如果有结石的时候，对，所以结石跟尿失禁我们是分开的，所以这些我们就是尽量就是把它避掉。那有没有说什么可以尽量补充，可以帮助我们就是不要有这些症状？
其实现在啊，最新的研究就是一个美国就是临床的一个泌尿科的教授，他是非常权威教授，他有去研究出来，就是我们的那个白凤豆里面的萃取物，它是可以帮助我们改善这种膀胱无力啊，或者是我们频尿的现象。但是其实我们不太会去建议说平常就是去大量的去补充，因为其实到我们会有觉得有功能，就是可能就是量要很多。对。但是有些人他可能就是体质会比较过敏，有些人他比较容易会有恶心啊、呕吐、不舒服的现象，所以基本上就是也会建议大家就是不要自己去乱补，说这个好，然后就一直吃，对，而且有时候对，如果我们的剂量吃不足，有时候就是反而就是也没有帮助的一个效果哦。所以是白凤豆哦，白凤豆。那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可以补充到这些东西啊？其实像现在啊，就是有做这种类似这种胶囊的东西，对。那这个呢，就是有我们的所谓的一个白凤豆的萃取物。哇哦。对，那这个白凤豆萃取物基本上呢，它就是可以帮助我们，就是增加我们膀胱的一个弹性。对，它可以增加我们4倍的弹性，所以有一些可能就比较容易频尿啊，或是漏尿的一个问题，它就可以帮助我们去做一个调整。对。然后再来这里面呢，它含有我们所谓的蔓越莓。蔓越莓我知道，我们的泌尿道。对，那大家其实都知道说，蔓越莓对泌尿道很好。但是如果说你有真的去吃过那个蔓越莓，你会觉得它是非常酸的。那你要让它适口性好，就是我们吃起来好吃，大部分的人都会加蛮多糖的。对，那这也是会加很多甜。对，那反而就是不会达到我们想要的一个效果。所以其实像这胶囊里面，它就含有就是34倍的全果实的浓缩萃取。哇，方便的。对，而且它是长效型的，它不会说你一补充下去就尿掉，就是代谢完就没了。所以它有经过特别的一个技术去把它做成一个就是缓释型的一个剂型。那再来就是锁的这个部分，那这个锁呢就是我们的南瓜籽。那这个南瓜籽它为什么叫锁？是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就是训练我们的一个骨盆底肌。对，就我们刚刚一直在讲的，然后就是可以让我们的我们尿道的括约肌会比较有力气。所以这样就比较不会有我们的所谓的尿失禁啊，对啊，或者是我们容易夜尿的一个现象。对，就是有研究过，就是补充这样的东西，其实它可以减少40%的一个发生率哦。那在我们如果说有这些尿失禁的困扰，我们大概一天要吃几颗？其实我觉得，因为它是食品嘛，所以我们就是长时间，就是每天就是大概就是补充1颗就够。1颗就够了。对，但是如果说你觉得真的有症状特别明显，就是真的会影响到生活，那你也可以加强补充到2颗都 OK 的。了解。恭喜你居然熬对了，厉害！紧接着来看看下一题是什么？女性在性行为后尿尿可以降低尿道感染风险。Yes or no？ 不要太紧张，请抢答。太紧张了，小心一点。不要，这很贵，这很贵，还是你。哇塞，这一定是圈呢？为什么？因为我妈从小不是，我妈以前就有跟我说，女生如果发生性行为之后呢，你一定要尿尿，因为如果你没有去尿尿的话，就很容易造成感染。你妈好可爱，你妈会跟你讲这个？对，我妈就是有在跟我聊，她就说要小心。是我长大的时候，她就跟我聊这件事情。对，然后她说这一定要注意，而且你一定要去把它盯出来。她说因为女生下面很脆弱，所以你很容易任何东西都可以感染，所以你一定要去尿。所以后来我就会跟我周围的朋友说，要记得尿尿哦。很正确的观念，到底是不是真的就是 yes 呢？来听听看。恭喜答对了，他这样说法算是正确的吗？叶蓉医师，这个是正确的。那原因是因为这个尿道口跟阴道口就是蛮接近的，所以就是说在有性行为之后，那难免会有一些就是细菌，就外来的这个细菌嘛。那这个细菌感染有可能会从这个阴道，然后就是不小心跑到附近这个尿道，所以一样就是你尿尿的话，赶快可以把它就是冲掉这样子，就避免这个尿道感染嘛。因为女生最怕的就是阴道感染加尿道感染。对。所以其实那一泡尿很重要，好不好？但是呢，大家今天也答得不错，我们来看看你们答对了几题，拜托让我对2题，别跟我做对1题。所以要来丢我们的幸运球啦，1颗，现在里头有3颗，4颗，然后你们有3颗放进去，2，平3，一样多，4颗，都是4颗，来，月帮我们抽一下。哎呦，咱们是篮球，
一起，我发现很多健康的问题，有时候我们真的会有点害羞启齿，或者是觉得说啊不敢就医，觉得有点丢脸。可是我觉得其实很多状况就是我们要很正面的，而且很坦然的去面对它。因为像这种问题的话，其实真的每一个人都会遇到。所以其实像这种的状况呢，我们其实也就改善我们，比如说有尿失禁的状况，或者是频尿的状况，然后帮助我们呢，其实我们的社交也就可以恢复啦，跟另外一半呢也可以好好享受我们的幸福人生啦。所以呢，也在这里恭喜大家，我们找到了很多好方法。那么今天也谢谢大家分享，要记得锁定我们的医学大联盟，我们下次见了，拜拜。妈妈，谢谢，谢谢，手好温暖的，不要抱抱，谢谢，我以为爱就是善良，真的是一个人，谢谢。